苏州古典园林怡园，于清光绪年间由浙江宁绍台道顾文彬耗资20万两白银建造，取《论语》兄弟仪一句译，名曰怡园。怡园建于晚清，故在造园艺术上博采诸园之长，巧治山水，自成一格。怡园的父廊取意于沧浪亭，沧浪亭是里外阁，怡园是东西阁，把园林分成东西两园，东园为建筑，西园为山水。从花窗中看东西两面园景，幽深曲折。信步于园中，真有置身于山水之间的惬意。这是全园的主厅，是一座鸳鸯厅，南侧为楚月轩，取自今日归来如昨梦，自厨明月种梅花。北侧为藕香榭，取自杜甫书树空银色，阴沉春藕香。凭栏于园林中心的藕香榭，盛夏可自平台赏荷观鱼，严冬经暖阁寻梅望雪。藕香榭北岸以湖石砌出假山，假山上建有小沧浪亭，取自楚辞《沧浪之水清兮，可以濯吾缨》。怡园的湖石假山效法环绣山庄，堆叠奇巧。画舫斋的设计灵感来自于拙政园，临池建造一艘旱船，将船头立于池中，有画舫泊于船坞的意趣。船舱装饰精美，墙上16幅绘画和书法作品透出满满的文人气息。坐于船首，赏园林美景，多么畅意抒怀。这是面壁亭，为何叫面壁呢？传说达摩在嵩山少林寺面壁悟道，面壁亭的背面是壁无楼凤馆，在馆前的小院对弈，怡然自乐。该亭为玉岩亭，取自诗句万竿夹玉，一立岩丘，洒然清风。此屋内的石台石凳均系白石做成，故名白石精舍。这座坡仙琴馆内曾收藏苏东坡的《遇见刘全琴》。馆内悬吴云手书额并加拔。金粟亭，园主人常与宾客在此下棋吟诗。过云楼是园主人收藏书画、古董的地方。过云楼以收藏名贵书画著称，享有江南第一家之美誉。